收起来，放到镜子里面去。把所有有关的都收起来。谁在讲话，谁就出来啊！谁讲话，我就出来，趴到讲台上坐。校园时光并没有持续太久，一场突如其来的考试让卓玛的好心情戛然而止。今晚家里的气氛不同往常，但是没不累。这样沉默的背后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呢？卓玛，哎，那个戴老师来了，是过来做家访。老师还是蛮负责的呢。数学呢，一点概念都没有。从以前的试卷来看，他就做对了三个选择题，一个选择题3分，120分的满分，所以就是问题特别特别大。这是数学。英语呢，问题也比较大，只考了29分。比方说遇到问题可能很少去问，这可能是目前他在学校里边存在一个最大的问题。如果他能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我相信不仅仅是学习的问题，可能其他的问题都能迎刃而解。让卓玛不曾想到的是，辍学一年会让他和同学们拉开这么大的差距。之前满怀信心的他很难承受这尴尬的分数。明天我们第一个就是请数学老师，还有吗？爸爸妈妈还可以为你做什么？你可以对爸爸妈妈有要求的。啊，不是这样的，卓玛，这就是一个这。你这句要命的。卓玛。你看爸爸，你认真看着爸爸啊！就像那个马云原来考过8分，爸爸妈妈没有觉得你考得不好，或学习成绩差，我说你不可爱。我们对你的爱是无条件的，如果你考0分，爱是100分；如果你考了100分，你不要以为我会给你200分的爱，都是满分，跟你考试多少分没有任何关系的，同意吗？听见了吗？卓玛拒绝沟通的状态让陈爸陷入深深的无奈。这个倔强姑娘的心里还背负着怎样的秘密呢？伤心的时候就不愿意跟人交流。妈妈到外面去医病，然后我一个人在家里待了1个多月，我就不像以前那么开朗，也不想说话，只想一个人待着的呢。